我有时候怀疑豆腐觉得这个家里他才是老大，不论我在吃啥，他都要求尝一口。出门散步，走不动了就要抱抱，不然要多包包。该睡觉了，睡在我枕头上。可是最近春夏换毛季，床上总是发现小狗毛。于是我就拿出了我的美的除螨液 MX5， 1.2拍3C，自杀菌无过滤，先电击杀死螨虫，再配合每分钟6万次的拍打，高速震动把灰尘螨虫都吸走。本来以为我的床挺干净，看到陈盒吓一跳。双层杯设计，锁回不扬尘，清洗也很方便。打扫完就可以和小狗安心睡觉了，晚安。